Idiot! Asshole! Asshole you! 故事係由80年代嘅北京講到90年代，甚至講到千禧年。給我打！我們將改變世界。I've always loved you。主要係講緊3個好朋友嘅成長，受到名利嘅考驗。新夢想的其實是我提出來的，你除了拿麻袋裝錢還會什麼？決定要做什麼的人應該是我。喺每個唔同嘅地方發生，其實感受好 universal， 情感嘅流露同我以前拍甜蜜蜜嗰種大時代背景嘅香港故事其實好相似。今天我寒夜裏看雪飄過，懷着冷卻了的心窩飄遠方。不嬲都中意用一啲大家好有共鳴嘅舊歌，咁裏邊有一隻最令我有感覺就係《海闊天空》，一隻廣東歌喺90年代曾經幾大力咁影響到一批年輕人。